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维立方电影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犯罪惊悚电影《解冻》。男主眼镜在经历了离婚和破产以后，离开了首尔，来到了一个新兴城市谋发展，并在一位前辈的诊所里就职。眼镜住在一个很小的出租屋里，楼下就是一家肉店。肉店老板短发男脾气温和，老板娘性感热情，而他家老爷子有些老年痴呆，时不时还会吃家里的生肉。某天，老板娘带老爷子到诊所看病时，发现已经错过了时间，正好遇到眼镜。要么说熟人好办事儿，眼镜立马利用午休时间给老爷子做检查。打完麻药以后，老爷子迷迷糊糊地说出了一些杀人抛尸之类的话，不过眼镜并没有太在意，以为是老爷子在胡说八道。次日，眼镜经过生肉店，下意识地往里面看了一眼，看到了一个黑色塑料袋里隐隐约约有头发一样的东西露出来。眼镜一下子就结合昨天老爷子的话进行了一波脑补，认为里面是人头。就在此时，警方发现了一起无头碎尸案，这让整个小城变得人心惶惶。眼镜的前妻因为儿子的问题来找他，结果两个人发生了争执。听到吵架的短发男热情地上来询问情况，还邀请眼镜去他家喝酒。两个人敞开心扉聊了很多。就在短发男还要去拿酒的时候，眼镜来到了冷冻室，看到了上次的黑色塑料袋。他打开以后，果然看到了一颗人头，但是人头突然睁开了眼睛，眼镜一下子就吓醒了。在他以为这是一场梦的时候，却在自己家的冰箱里看到了那个黑色的塑料袋。原来眼镜喝多了，就迷迷糊糊的把塑料袋带回了家。眼镜在确认短发男就是分尸案的凶手以后，吓得不敢回家，只能留宿在诊所里。心里恐惧的他，甚至还梦到短发男父子俩在自己的家里分尸的场景。可因为同事总拿眼镜住在诊所里说事，他还是回家了。可刚回家，警察就来了。原来他的前妻自从那晚离开以后就失踪了。刚把警察送走，诊所里的护士佳佳就来了。因为眼镜发现佳佳偷诊所里的麻醉药贩卖，佳佳怕眼镜说出去，所以过来找他说情。佳佳离开以后，第二天就失踪了。更可怕的是，警方在树林里发现了眼镜的前妻被分尸了。眼镜联想到昨晚梦到的碎尸画面，断定前妻和佳佳都是被短发男杀害的。为了证明他的猜想，眼镜潜入到短发男家里寻找证据。他再次来到冷冻室，果然找到了一个黑色塑料袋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短发男进来了，两个人扭打起来。随后警察赶到，可黑色塑料袋里早就被换成了牛头。眼镜振振有词地说，人是短发男杀的。但是警察查到的凶手却是眼镜。根据调查结果得知，眼镜拖欠高利贷。当他为患有失眠症的高利贷老板打麻药时，因为用药过量导致了老板死亡，于是眼镜就把他分尸了。而眼镜冰箱里的头便是高利贷老板的。警察认为杀人事件让眼镜压力过大，所以眼镜只能靠注射麻药缓解痛苦。长期的注射加重了精神问题，让他产生了幻觉。还有佳佳也根本没有消失，只是因为眼镜的威胁害怕躲了起来。但是眼镜无论如何也不承认他杀了前妻，最终因为精神问题被送入了医院。小城市慢慢恢复了平静，小诊所里也依旧忙着，肉店的生意依然继续。短发男告诉老爷子，现在到处都是监视器，以后杀人要小心点了。而在眼镜前妻的行车记录仪中，老爷子杀死了眼镜的前妻，而短发男帮他收尸。也就是说，眼镜只是把杀高利贷老板的事情给忘掉了，其余的事情都是真的。凶手也的确不是他，但是从此眼镜也过上了困在医院的痛苦生活。电影结束。好啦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点击订阅维立方电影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哟。